这是达文西博士，他有一个毛病，就是喜欢在办公室睡觉，而且还打呼噜。他的助手对此苦不堪言，于是他开发了一个呼噜屏蔽器。屏蔽器会检测环境噪音，当他发现有呼噜声，就会不停地震动并发出咳嗽声，提醒旁边的博士不要打呼噜了。把它放在博士的桌子上，博士一打呼噜就会被他叫醒。现在，博士再也不会打呼噜了。达文西的工具箱现已上架 Google Play，快去下载。